身都是名牌啊？不止5000块的衣服啊，我可不穿。可惜你的样子连5块钱都不值，你还敢说你是全广场最帅最酷的人啊？臭三八 ，Watch your mouth！ 在哪？哎呦，总之全广场啊，最帅最酷的人就是我啦！啊，我看到了。出发！都是那个灭绝师太，重色轻友啊！别说了，快走吧！站住！来一个，来一个，我求求你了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！哎呀！这个笨笨！出去！我扫房间，扫房间。用脏的话哦，擦一下，擦一下。吃个饭好不好啊？不行，我的腿走不动了。不行。哎，那我去一下厕所总可以吧？不行！一天找不到你何姐姐，什么也不行。这东西能不能好吃啊？我从来没有吃过那么好吃的东西。骗人！真的啊，我在外面啊，只有吃披萨还有汉堡而已。你从国外回来的？嗯。纽约。哦，怪不得你讲话口音怪怪的。So why you from vacation？ 厉害！哎哎，你英文讲得很流利耶，厉害哦。嗯 ，Thank you。那，嗯，要不要叫名字？行旺。行旺。嗯。哦，那你喜欢我叫你行旺、阿旺？还是你的英文名字？英文名字？嗯，不用了，你叫我傻帽就可以了。傻帽？是你的小名啊？不是。是。嗯。那为什么要叫傻帽？嗯，没有什么特别原因啊，就是我喜欢而已吧。嗯。哦，好啊，那顾客至上。傻帽，傻帽，傻帽。顾客。你把我当成你的顾客、啊？对啊，你找我援交是顾客是什么 ？No way， 不是这样子的。喂？臭三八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要我等你等半天？你这个烂臭援交妹，命贱女人，没有我，你有吃有的穿吗？啊？你想给毁容是不是？贱女人！对不起啊 ，Honey， 我马上就到了。好啦，不要生气啦。喂，你这人怎么那么没有礼貌啊？一直骂脏话的，再见。你是行旺 ，Pastino， 我搞错了。好啦，对不起咯，打扰你了，那 我先走了。哎、欸，留下来陪我好吗？我要去赚钱。这样好了，我付你钱。你要付我钱？对，反正我一个人也没有地方可以去嘛。嗯，既然这样子，你带我出去玩。那你想去哪里玩？现在你们这边年轻人都去哪里玩了、啊？喜欢这里吗？不喜欢。现在的年轻人就是爱玩这些东西咯。还有没有别的呢？现在的年轻人啊，
不外乎就是唱 K 泡低去网咖。闷啊。哎，我们啤酒还没来。服务生。嗯。哦，烂援交妹，谁问我想找我？你就是 Dino 啊？很仰慕我吧？哇，全身都是名牌啊！不止5000块的衣服啊，我可不穿。可惜你的样子连5块钱都不值，你还敢说你是全广场最帅最酷的人呢、啊？臭三八 ，Watch your mouth！ 白道。我要把你碎尸万段！你真的喜欢这些东西吗？无所谓啊，反正是名牌的就好了。我想问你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不知道，最贵的咯。3万块的衣服啊，一定比1万块的衣服好的。你要买给我？没有。其实，我觉得你不是真的喜欢这些东西。在你脸上，是他送的吧？戒指上的光，闪闪呀，好亮好亮。只是我在无意之间看你眼角泛着泪。哇，你怎么知道我喜欢来这里了？没什么啊，只是我想来而已。那我遇到知音喽。怎么办？关门嘞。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这也是24小时的。24小时的？你说这里都是24小时的吗？对啦，你先去那边的小门等我。啊？你先去那边的小门等我，快，快去！他已把你推出旧相框。亲爱的亲人，你笑我像今天来晚了。是啊。小心点，不要让人家发现了。蜡烛还在那个地方，走的时候记得把蜡烛收拾干净。知道了，谢谢。亲爱的亲人呀，把戒指快点收下，别再想他。你忍住泪却没有回答。帮帮我吧。笑得很勉强，人对他念念又不忘。关于你和他，似乎有隐藏，早已和从前不像。你的好他已经不要，忘了那美好时光。他已把你推出旧相框。亲爱的亲人呀，你笑我像个傻瓜，你比我傻。他把你遗忘了，就像你对我这样。快醒醒吧，亲爱的亲人呀，把戒指快点收下。你应该早点带我来这个地方的。难道我要跟你说我喜欢看书啊？人家会叫我少装算了。